中秋节餐桌上最受欢迎的8道家常下饭菜，最后一道绝了。第一道，您要说什么菜最下饭？这道青椒炒鸡蛋，那可是下饭界的扛把子。首先螺丝椒用刀拍扁，斜刀切成丝，油热倒入5个我下的蛋，快速划散炒熟盛出备用。蒜末和豆豉一起爆香，倒入辣椒，放1勺盐，大火翻炒至断生，再倒入炒好的鸡蛋、生抽、鸡精，开大火一起翻炒入味即可。这样简单一炒，米饭都能多吃3碗。第二道，以后在家炒茄子，记住千万不要焯水，也不用过油。家常菜就得有家常菜的做法。首先将茄子上锅蒸10分钟，然后趁热用我的手撕成小块，油热下青椒边炒边压，压出辣椒的香味，然后放大蒜豆豉，继续翻炒出香味，再倒入茄子，调味加盐、生抽、老抽、1点蚝油、鸡精，开大火翻炒5678下即可。这样做的素炒茄子，能让你和你的家人多吃2碗饭。第三道，小时候常听奶奶说，秋天吃秋葵赛过吃人参。秋葵你就像我这样做，营养又美味，全家都爱吃。水开倒入秋葵，加1勺食用油，煮3分钟，捞出放冷水中过凉，这是秋葵翠绿的关键。然后切去头部，再对半切开，空碗中放蒜末、葱花、红椒丝，用热油炝出香味，再放点这个好吃的白灼汁，它是大厨调制好的，用它做白灼生菜、白灼虾、清蒸鱼都特别好吃。秋葵这样做比大鱼大肉还好吃，赶紧做起来吧。第四道，做干锅包菜千万不要直接下锅就炒，那样做出来水汪汪的，一点也不香。今天分享这个做法，比饭店的还好吃。首先把包菜撕成大大的小块，中间这个硬梗子留着备用。油热下入包菜，开大火慢慢的煸炒，这样单独先煸炒的包菜不容易出水。这个小细节您可以现在就点个赞，悄悄的收藏好。炒至6成熟盛出备用。锅留底油，把五花肉煸炒出香味，放蒜末干辣椒，调味只需要2小勺，这个饭店大厨都在用的干锅酱，它有辣和不辣的，一瓶可以做好多次。平常用它做干锅鸡翅、干锅鱿鱼，味道都很好吃。炒香倒入包菜，1把大蒜叶，开大火继续翻炒均匀入味即可出锅。你也赶紧收藏试试吧。第五道，以后鸡胸肉买回来，你就像我这样做个辣椒炒鸡胸肉，香辣入味，好吃又下饭。5块钱鸡肉切成薄片，加料酒，1勺生抽，少许老抽，1勺淀粉抓匀，腌制10分钟。锅中油热下入鸡胸肉，快速炒熟炒散盛出备用，然后下葱姜蒜和青红辣椒炒香。我每天都会分享简单的家常美食，您就留个关注吧，以后想吃不会做还能找到我。然后倒入鸡胸肉，调味加盐、生抽，大火炒匀，炒至入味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辣椒炒鸡胸肉，1周吃8次都不腻，喜欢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第六道，我告诉你啊，以后要是想吃鸡腿了，可以试试这个1周吃8次都不腻的做法，汤汁拌饭都能多吃3碗。剁好的鸡腿冷水下锅，加入葱姜，1勺料酒去腥，焯水后捞出来，另起锅下入葱姜蒜、八角香叶干辣椒，翻炒出香味，倒入焯好的鸡腿，翻炒至表皮微黄，放入香菇，调味加生抽，少许老抽，适量蚝油，1勺甜面酱，1勺黄豆酱，翻炒出酱香味，再倒入我家的开水，盖焖煮15分钟，再放入土豆，加点食盐、白糖提鲜，把土豆煮熟后放点青红辣椒，翻炒均匀并收浓汤汁即可出锅。黄焖鸡这样做简单好吃又下饭，你也赶紧给家人做起来吧。第7道，今年的秋天特别的热，吃什么都有点腻，分享个好吃又下饭的小炒素菜，做法简单，孩子们也特别爱吃。6块1斤的青菜一切凉拌，蘑菇也给它切成薄片。锅中水开，加少许食用油，下青菜和香菇，焯水2分钟捞出。碗中放生抽、蚝油、盐、鸡精，适量水淀粉，搅拌均匀备用。油热蒜末爆香，下入青菜和香菇，红椒配色，再倒入调好的料汁，翻拌均匀。最后放入青菜叶子，大火翻炒个5、6、7、8下就可以出锅了，是不是很简单？喜欢你也收藏给家人做起来吧。第8道，这是我家3个儿子非常喜欢吃的一道素菜，营养好吃又下饭，1周吃8天都不腻。首先5毛51斤的包菜切成丝，油热倒入3个母鸡蛋液，快速炒散炒熟盛出备用。留底油下葱蒜，炒出香味，然后倒入胡萝卜丝和包菜，开大火给它翻炒均匀，炒到断生。调味加盐、鸡精、生抽、蚝油，再倒入炒好的鸡蛋，1把葱段，继续翻炒均匀即可出锅。做法简单又美味，想吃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